为什么不用希尔？下面有字，下面有字。为什么不用白鹿？下面有字，下面有字。老物，我看不见字，你可以帮我看看下面吗？我说屏幕下面有字，而不是我下面有字。西路瓦单横青雀黑躺练哪个合适？你佩拉艾斯达庭园练完了吗？练完了再想吧，没练完先练佩拉艾斯达庭园。谁教我卡不卡叠击破特工？卡不卡不能叠叠击破特工啊，不能叠啊！我亲身试验过啊，我给他准备了四击破加两击破，然后呢开服的时候我把这个套装带上去啊，然后就不好玩，然后我就给他换成四平雷和二太，呸，四雷套和二太空封印战，我亲身试验过，这个是我真的是击破套真的不好玩。面板多少合格？满星就合格，拿去混沌去造它，拿混沌里干满星就合格，没满星就练。为什么在混沌干，在家里干不行？来来点冰上球吧。哦，还真是冰上球，但是套装怎么不对呀？净流内层穿比基尼就行了，内什么层或者丁字裤。没出的角色问那么多干嘛呀？净流那很远的，1.4的感觉，问这么远，你怎么不问毁灭星神带什么仪器？问净流我只能打你比基尼了，没什么办法。现在1.2了，你又想着1.4的东西，狗屁，都国庆节去了。以后这个挂机能不能改一下优先，就比如说佩拉可以选择优先用普攻，然后谁谁谁优先用什么？1.3真会改哟，还真会啊。在这个星球铁道里，他这个单横他变成了两个角色，就是一个是四星的初始角色单横，一个是隐月金的。那以后有没有可能出那种比如说机子的限定五星？哇哦，好期待。我靠，渡鸦的限定五星，渡鸦，另外一个世界炮的黑塔本体。对啊，黑塔的本体不是这个木偶机子真红装甲。主播有几个机子？神他妈机子。福玄和佩拉的脚谁的功夫厉害？黑巧克力和白巧克力同时吃也不是不行，我情趣了啊！姐妹花，你干嘛？老吴原来不用杯子，我确实不用杯子，我用瓶子啊。那也太小了吧，瓶子都能进去。你们那个脑筋能不能想点好东西啊？高考语文的时候，我高考数学的时候，物理的时候，不见得你们脑筋转这么快，个个都是985211人才。如果你转得这么快的话，认得暴击重要，只要是吃双爆的打输出的角色，没人暴击率不重要，建议都70-80往上，最好就跌到100%，有条件的话，没条件的话70-80。这个已经在原神里面都说烂，现在都是原神都3年了，新铁我觉得我还要说3年，只有崩坏3不用回答这个问题，崩坏3可以凹，不然的话未来我感觉绝区0我还要接着说这个事情，还要接着说3年3年又3年。绝区零测试服的时候，他的那个角色的那个装备也是这种仪器之类的东西啊，仪器圣遗物之类的东西，叫什么名字我就搞忘记，反正都是刷词条的东西。那到时候还是有人会问，暴击要堆多少，暴击多少及格，暴击暴伤配比多少，生命不断的在轮回。